为什么我们敢说呢？如果说它没有具有美白资质的话，在直播间说美白2个字的话，它是会被封号的，哥哥姐姐们知道吗？今天在桃子的直播间啊，来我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的美白检测的结果，看到吗？妹妹看一下，来看一下这边来。牙膏美白检测的结果，我们是有检测资质在这边摆在这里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还有很多人在顾虑说，这个牙膏的话，是不是哪里的？是泰国云庄进口的，看到没有？这是我们的海关进口货物报告单，这个东西是不能弄虚作假的。如果是假的话，这个东西是要拿去坐牢的，知道吗，哥哥姐姐们？来，我再问一下直播间的哥哥姐姐们，有没有以上这些难题？是不是平时牙黑牙黄、咖啡渍、烟渍、茶渍的？是不是平时爱喝点小茶，爱抽点小烟的？是不是有没有？别一笑起来，哎，大家可能笑起来都不敢笑，一下子那个牙黄的黑的。